大家好，我是李昂，欢迎来到我的频道。今天保养的是 ZP 的浪琴古董小金表，尺寸极好，非常的优雅。这表大约是1950年生产的，所以避震也是一个过渡性的设计，应该是有一定缓震作用的。这表有一个最有趣的点，那就是它的机芯，型号为 12.68Z。厉害的网友要说了， 12.68Z 不是小3针机芯吗？为什么这表上面还有一根大秒针呢？答案就是这也是一颗由 12.68Z 外加了非反计时模块的作品。其实它还有一个分钟累计针的，但是修来修去修不好，所以最后就没装。听着有点耳熟啊，李昂不才，尽力了。这表我拿到的时候是不走的，一呢是需要保养，二呢是计时分针有问题。可惜了，这表是密底，因为机芯的打磨真的是非常的高级，同时又是计时机芯，配上零件上的光面手工的导圆，还是非常赏心悦目的。动手能力好的人可以偶尔撬开来看看。好了，更多的内容我等后面 ZP 的节目啦。那我们拆表。这是一个10K 的包金的表壳，然后前后都是撬杆，撬开来之后呢，我们就可以看到这个漂亮的计时机芯了。后盖里面的一些信息，一般来说呢，大家听到非凡这个词就觉得这个表一定是很高级。其实呢，这个也不是什么很高科技的一个功能，因为计时码表本身就有停止计时和归零的这个过程，所以呢，所谓的非反就是断开离合和归零同时进行，所以这就是非反的一个功能，就是可能就是杠杆的组合不一样而已。同时大家也可以看到呢，这个表是一个单按键，但是呢它没有暂停和归零的功能，它只有非反功能。怎么说呢，就是说你只能归零之后它会马上运行。原因呢是因为它是一个凸轮的结构，所以只能做就是说摆动的一个动作，它并不能像导柱轮一样可以一个柱子配3个牙齿就可以实现开启、暂停和归零的过程。这就是通常古董的单按键的计时机芯的配置。那如果是双按键的计时机芯呢，一般就是上面一个柱子下面会配2个牙齿，那这样就可以实现它的功能了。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机芯呢，实际上是非常高级的，因为它没有任何一根钢丝的弹簧。这个就是计时大秒针的凸轮还有分钟的凸轮的一个夹板，拆掉之后呢，我们就可以看到这个结构了。我们先把摆轮拆掉，拆掉之后呢，就可以看到 12.68Z 的钢印，然后这边是马叉。这里就是这个机芯最巧妙的地方，就是走时的分钟轮还要再带动一个计时的分钟轮，当归零的时候它就打滑，就不需要离合装置了，非常的有意思。这个结构呢也是古董的浪琴的手动机芯的非常标志性的设计了。好了，那我们就刷洗白白，然后装好之后可以看这个基础机芯其实走得非常好的，但是我们也知道后面等东西带了多了之后肯定会很大的影响到它的走势的。这就是为什么我们说计时机芯如果平时开着的话走势就会不大好的原因，因为负担实在是太重了。固定这个摆动连件的螺丝头呢，下面有点磨损了，一旦拧紧之后这个就摆不动了，所以现在唯一的办法就是把这个零件稍微打薄一点。好了，你看这样就打好了，然后螺丝再锁上去之后它就能自如的摆动了。这样看这个机芯还真是很赏心悦目的，有没有一点点朗格的感觉。然后就开始装针了，但是很奇怪的就是这个计时累计分针无论怎么装都没有蹭到，但装上去之后表就不走了。然后看来看去实在是找不到任何问题，所以只能不装了。好了，这里就演示一下什么叫非反的功能。你看按一下它回去了之后马上又自动的开始了，然后我们再归零一下，松掉之后马上又开始了，这就是非反的功能。这块75岁的表其实刚保养好还是蛮好的，不过后来还是有点衰减，没办法，毕竟岁数大了。好了，那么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我们下次再见。Have a nice day. Bye.